城中艺华乐中心是最早屹立于马来西亚的华乐院校之一，由马来西亚资深华乐导师赖雅莱所创办。其实中艺啊，几乎我每年都有做大大小小的音乐会了。早些时候我做得很小心，一个人在挑。那最近几年呢，自从有了我这些工委会会比较完善了，所以今年这几年来做的就比较像样一点。其实我很久以前就想到了，我就想啊，这个只是一个部分的，就在基隆坡也没有发扬到很多，我们的华乐的爱好者能够享受到的各方面啊。偶然的机会，金豪老师跟我提起邀请他们新加坡的老师一起过来，搞过来这边，让大家听另外一种华乐新的声音。赖老师他非常支持，后来就赖声就赶赶就搞了这一场2008年的音乐会了。其实在马来西亚这片土地上头，真的是还有很多热爱华乐的一些个年轻人，就是说从我们跟你们接触来以后，也确实感受了到你们的一种热情和对音乐的一种热爱，也确实感动我们，所以说就有了这最初的一些个打算搞这音乐会的一个雏形。其实就觉得可能让他们能够亲身体会，就是说同学跟老师在一起合作的时候，或许会对同学们起到一定的帮助。所以我是只要那边有一些演出啊什么啊邀请我，就是我时间允许我都很乐意的去参与。在成立的时候，我可以说是我跟赖森还有一位以前的一个好朋友，就微星，在一次的交谈中里面，我们就建议想说，哎，不然我们就成立一个筹委会。所以那时候我就跟微星就一起在召集很多已经毕业了的那种华乐校友啊，就召集他们回来一起参与这个活动，结果就招了差不多9到10位左右啊。每一年呢，我们只是办一个大型的活动，如果是华乐琴的，就是毛读音乐会系列；如果是中艺杯呢，就是比赛的系列。2017年呢，本来我们只是打算办了一场大型的活动，但是因为赖森的推动，然后周深的推动，而且是自隔2009年到现在呢，我们都没有跟名家举办过一个这样子的音乐会。既然有了这个天时地利人和，这样我们就拿起这个 opportunity 做这个活动。去年8月、9月的时候就回到台湾去念书，所以过程里面呢就感觉心有余而力不足啊，觉得对筹委会有点惭愧啊。那因为时间其实很紧，5个月的时间这样子去筹备，开始不是走不是跑，是直接搭火箭要往前冲。乐剧牵涉更多的工作人员，更多的演奏员，还有演奏家，然后还有很多嘉宾等等，那个整个活动的形式是很不一样的。我们是办在冰岛，由我们邀请来的名家是来自新加坡，也是南洋乐剧。南洋这个整个主题的意思是，就是因为华乐而齐聚在南洋。2018年12月，在筹委会主动向周金豪老师献礼下，便迎来了一场更有规模的粤剧南洋二名家音乐会。筹备的时间相当于会比较长，对于我们的场地啊，跟一些录影、摄影，整个排场啊，整个规模呀，包括全部宣传的东西全面提升出来。比如说我们有走到街头去做一些街头采访啊，宣传活动啊，让更多
一些不同友族的朋友啊，外国的游客啊，能够认识到我们华越啊。有很多东西也是我们自己亲力亲为去做了，更严格的去做了，就把它更具有水准的方向去执行。那个时候呢，就是一直想要突破，一直想要这样子跟之前做的比较不一样，把这个整个音乐会呢提升到一个程度，就是可以吸引到更多的外来的观众。既然是综艺主办的话，我们要有一个不一样的东西啦，这个就是一个面对的一个很大的挑战在这边，就是要花很多心思很多时间去突破它啦。招募演出员方面，我们也算是花了不算多的时间了，可是要在这样短时间内凑齐一个比较有规模的乐团哦，也是一个蛮大的挑战。就又有课业的压力，然后过后又有筹备这边东西。就是我算是社会人士来的，所以在我工作之余呢，还要带领大家，其实对我来讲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排练的时候就要找地点的地方，而且大家要聚在一起，这个是一个蛮有难度的挑战啊。做音乐会经费是个很大的问题，那尤其是做说要配合新加坡的朋友过来要排练，那个经费是蛮大的。我觉得这么多年来，我觉得我学到的是坚持吧，因为很少人会对一件事情坚持上差不多整七年。这些都是在之前工作上啊，我没有面对到的东西来的。学了不是一堂课，真的是很多课。没有华越，接下来我可能也没有机会去经历一个这样子的东西。记得赖森有跟我讲过一句话，我觉得是让我印象最深刻的。他说要把综艺弄成是一个华越的远处，让大家一听到综艺就会想到华越，听到华越就会想到综艺。我六年级的时候，华越团过来这边招生，然后他们就演奏了一首《龙腾虎跃》，让我非常吸引到，所以就对他一见钟情了。我呢是从访班的时候因为受妈妈的影响，所以我就进去参加华乐团哦。小学年级的时候是在会音社的佛学班，在那个地方尝试碰触过乐器了。反而是我那些很可爱的 junior 在小组的时候，他们就教我，然后就在家暗练。一七年练习的时间呢，就是回来彩排的那两次。然后在一九年的时候呢，因为我就全程都有在马来西亚这边嘛，所以就几乎每一场排练我都有出席啦。参与了这个名家音乐会过后，获益很多，那很难得有一个机会去跟国外的华语演奏家一起同台演出的那种感受啊。从小就是受那个中华文化艺术的那种熏陶啊，非常深。那尤其是你参加那个华乐团方面哈，那么华乐必然也便是我们兴趣的一个趋向。其实我是扮演一个忠实的听众啊，我觉得因为有合作，尤其是我跟新加坡华乐团、新加坡一些乐手他们过来的一种合作，水准各方面都会提高。我看粤剧南洋这个名称，我觉得取得蛮好的。综艺华乐中心的筹委会哈，我很感动，对于你们的一些出力的那种精神哈，各方面都很不错。那么再接再厉，我是想呼吁一下我们的华裔同胞哈，我们一定要坚守说来这个发扬华乐的一个精神。我在2009年，被槟州政府委任成为负责这个艺术的这一块的这个行政议员。然后我们槟州政府呢是非常的大力支持以及推广这个文化艺术活动的，每年都有主办不同的这个类型的这个大型活动呢，为我们文化艺术的工作者提供这个表演的这个平台。我们希望能够提高
槟城人民对文化艺术这个一种的认知啊，因为我们相信文化艺术呢是一个城市的一个灵魂。我们是非常感谢我们州内这个文艺界呢这么多年来这一种的坚持的精神，它赋予啊这个城市一个非常活泼的这个生命力啊，也使到我们的不少的年轻的学生啊，年轻人有机会接触这个五千年文化的华语。然后槟城的文化艺术产业能够达到这个百花齐放呢，当然这个文化艺术工作者的这个努力呢才是巨大的这个关键啊。我们最终的目标是希望能够协助文艺工作者制造更多这个相关的工作机会了，一样能够为这个国家来创造这个经济贡献一种的一个领域了。当然我们也希望看到在槟城有一个比较具规模全新的这个硬体设备，这个还是需要更长远的这个规划。2020年，全世界对这一年寄予无比厚望，但无情的新冠肺炎疫情冲击了全世界。其实这个疫情冲击的不只是华乐啊，很多文艺团体都受到很大的影响。当然对整个马来西亚的那个华乐的发展也有一定的阻碍啊。原本有规划了2020年整年的常年活动下来，可是因为一场疫情下来全部取消了，要不然就是展延了，这样子就是觉得很可惜咯。原本我们是想说在去年2019年疫情南洋二过后，今年我们又来一个不一样的东西。我们中艺也是每一年都在办活动，每一年在推广在传承这个华乐的，所以呢我们就策划了这一个粤剧南洋的系列。因为我们一直以来执行的是比较传统式，就是面对面教学或者是面对面演出，这次就因为疫情关系这些东西就没办法去执行，所以想用别的方式来怎样传达这些教育的理念，也是让我们往新的领域去，也是让我们更加的进步这样子。对我的这几届的工委啊，这些主席啊，包括淑萍啊、伟莹啊、建美啊，到现在的主席，我只能说谢谢，因为他们一路来的付出很多，感谢他们，还有团员的配合练习。感谢前两届的粤剧南洋音乐会所有参与的演员啊，没有他们的参与的话，我们这场音乐会也不会呈现到具有这么好评的一场演出这样子了。希望会有更多槟城或者是大马的华乐爱好者会加入我们这个演员的阵容里面呢。来到这边过后才知道，哦，原来赖森跟综艺是一体的。他也是非常影响到我的一个老师，中学这几年就一直在华乐这边被赖森的那种无私的那种精神让我感觉，哎，这个是我想要的东西，所以在之后我就从事了华乐这个教育的工作的行业。粤剧南洋三的时候，我的想法是这样，能够把新加坡名家带进来之后呢，现在就要提拔，就是要给我们本土就是马来西亚的华乐那些高手能够也有机会表现的时候，这个我觉得更能够影响了整个马来西亚的华乐水平。马来西亚的华乐至少希望有一天可以走到一点专业化或者半职业化了，中艺有一点这样的期望。我希望未来的粤剧南洋名家音乐会可以邀来更多本地的华乐名家一起演出这样子，再希望是可以呈现到我们属于我们本土的作品。就是先从本地出发，再慢慢踏入国际啦。最重要的使命，我觉得整个总结来讲，就是其实我们是要带来的是，我们能够把华乐这个东西推出去，
然后让更多人知道。我们的这个团队呢，我们在一开始成立，然后加上我们办活动这么几年来呢，我们都有一个心愿，就是我们希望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可以做一个千人的汇演，然后让大家看到这个华人的传统文化，华宴呢是值得被传承下去的。他们满怀热诚，投入极大心血，秉着传承、教育、推广的信念，让华乐的结晶得以有序传播于这片南洋土地上。中华文化万里传，艺术华乐聚南洋，让我们从新出发。我觉得很无助。要放一个，我放一个一只东西在后面。刚才我的皱纹，鱼尾纹，会太白吗？哎呀，你皱白了，那你要给他。要跟赖森有点互动了，可以。高一点。好温家。不要碰住这样就可以了，第一次人票了。OK。1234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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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234